听好了，这是我最后一次警告你。大妈说你今天接我是真的。嗯，你这两天乖不乖啊？乖。嗯，对了，我这海洋包给你买了一个，给你准备了一个礼物。什么礼物呀？好。三二一，哒哒哒哒！哇，你知道妈妈喜欢企鹅，对不对？嗯。这个是什么？哦，这个是悠悠姐姐送给我的。悠悠姐姐，嗯，她来幼儿园找你了。嗯，我挺喜欢那个姐姐的，她养不是可好了，但是她说爸爸会有自己的家是什么意思？三米老师，子妍妈妈，你们还没走啊？我有件事想跟你说一下。您说。我们家最近有一些特殊的情况，我不希望除了我之外的陌生人接近我儿子。这也是你们幼儿园应该做到的安全准则吧？啊，我们都有严格做到的，这点您可以放心。他说今天有个女人来给他送两本书。今天？哦，有一位特别年轻的女士吧？他说是过来带孩子看幼儿园的，说和你们住在同一个小区，也认识子妍。子妍就跟他说了几句话。您放心，我们不会随便让人接近孩子的。我想再特别强调一下，以后我不希望这样的事情发生。我知道了，谢谢。子妍，跟老师再见。再见。再见。你一而再、再而三的搞这些小动作，我懒得搭理你。不就是出过轨吗？有能耐的女人只会解决不忠的男人，没能耐的才来找小三。我今天来找你，是因为你动我儿子了，你碰到我的底线了。看来你底线不是许幻山的。我爱许幻山，我可以等他，等你不要他了，我会接着他。他看不起你这些手段，我看得清楚。你给我儿子看这些是什么意思？想告诉他爸爸妈妈会离婚吗？我告诉你，我儿子要是有任何心理上的问题，或者他自闭了，你是低估了一个母亲能做到什么份儿上。你知道许幻山是怎么求着不离开家的吗？你别想了。我知道。他说了，你们不离婚是因为你们有孩子。要是没孩子，你试试。你听好了，这是我最后一次警告你，你要再敢动我儿子一下，你试试。这间房我已经解约了，房东三天后来收房。如果你还想给自己留点尊严的话，
我劝你怎么来的怎么回去。我是可以回家了吗？找你回来，是说三件事儿。第一，这事儿没法原谅，我也不会原谅你。第二，这件事儿必须马上解决。它可以破坏我的婚姻，但不能伤害我儿子。他赶到楼下当前台，去幼儿园找我儿子。我们家住在哪儿？儿子在哪上学，他都知道。我就不会把他当做一个普通的小三，我要让他离开这座城市。我不是为你解决，我是为我儿子。第三，解决完这件事儿，我们俩就去办离婚。我从来没有想过，我的人生会有这么不堪的一幕。我永远也忘不了今天的感觉。今天我让徐文山约你出来，是他说他错了，让我出面帮他解决。我也不希望一个威胁到我儿子安全的人还留在这个城市。有些事儿就得三个人坐下来讲明白，要不然你听不懂也不相信。林悠悠，我们两个的事儿都是我的错，我很后悔，我比你大那么多，这件事情我错了，请你原谅我，然后放了我吧。他到底拿什么威胁你了？啊？是你说爱我的呀？林悠悠，我再跟你说一次，我爱顾佳，我不管他以后能不能重新接受我，或者跟我离婚，我后半辈子都会真诚弥补，我不会离开他的。曲婉珊，你能跟我说句真心话吗？我说的都是真的。你走吧。你今天安排这局什么意思？你是觉得你赢了是吗？你到底有没有了解过你身边这个男人？你配得起他对你的好吗？除了最爱的烟花，他最大的乐趣就是吃。可是你呢？你连晚饭都不让他吃。他喜欢踢球，可是你问问他，他有多久没有去过足球场？你哪来的自信？哪来的圣母心？你觉得你可以拯救他是吗？你看看吧，这所有照片都是我们的晚餐照。林悠悠，你够了！这有多少张照片，就是有多少个夜晚我们都在一起。你觉得我不让他吃是虐待他是吗？你知不知道这个男人有脂肪肝？他才30多岁就有中度脂肪肝，连保险升级都不收他。
我不让他吃晚餐，我也陪着。他有多少天没吃过晚餐，我就有多少天没吃过晚餐。你给我看这是什么意思？要跟我算账是吧？好，那我们来算一算，你们俩吃过多少次晚餐，开过多少次房，酒店的钱，你的房租，一笔一笔给我算清楚。他为你花的每一分钱都是我们夫妻共同的财产，我有权利让你还回来。我忘了，刚毕业没钱是吧？青春还值点钱，我请你了。顾佳，到此为止吧。我现在就把他所有的联系方式都删掉。林有勇，你走吧。啊。你好像很爱算账呢。那你看看，这笔你算得出吗？